完一个家哦，讲这八完是了大啦，哦，所以就把这地区的有这个山上啊，哦，山上去，我要开始落雨啊，哦，路旁哎，你们可以看到有黄色的花哦，那个黄色的花叫做阿伯勒，哦，阿伯勒，在开花的时候很漂亮，不过。啊，是这个时代咱台南市政府吼，咱把讲这是重要文化资产，咱开始在经营起来，后尾大家能够参观的。这个通气孔，这个通气孔原理其实足简单啦。咱厝内内好事的人就对啦吼，你家入水，确定咧，伊是袂漏的啦。哦，要漏水要透空气安尼尔。哦，伊若无透空气，会形成真空，会袂行。但是有些底啊吼，要大家甲大家会一下新的，因为我拄仔几摆有甲大家讲这种古迹对毋对？甲大家报告就全部拢古迹带这个唔是啊。啊，咱农业内，因为农业社会吼，阮阿公若欠买烧酒，阮阿爸若欠我做册位，我若欠钱要长柑仔拢来遮烧。后来阮台南市政府来咧看，阮拍赔啊无半支啊，我袂记啊，我无你全国无相关税务啦吼。我讲人经超过，基于军事的考量。对，从有机，这是上尾起点看哦，石材已经歹摕着啊，所以用 RC 水泥就咱讲的南马桶来做，但是脚边吼袂合，所以我用一个尖的物件去甲动，动我一坑一坑，啊你看起来较真石头啊。到了，没有啦，没有走回头。好了。走回头路的，没有啦，真的是错死的路。准备摆一个。你。爱当然相对你爱用用上吼，你走这道路上对，你不看准拢马蹄都不见了，他回头一看，哎，怎么强盗不见了？爸爸哦，来聊一下啦，来聊聊。这个说起来的落雨哦，很少来多麻烦一点。叫他们回头吗？谢谢，谢谢。脚会酸嘞，这个会酸嘞。自己心中走过太万千，爱到不知自在分上天。你说是我们相见的吗？我说为爱你不够勇敢，我不想就永远，永远。去寻爱的深渊，你说是我们相见的吗？我说为爱你不够勇敢，我爱你不会绝望，来不及挽回，和你相见的每一天。如蓝岁月花片里无双，但求千里与你共婵娟，天涯海角我都不能忘。花秋山，归港两下多高爬，两处多高大，看彩出了多火香，两口心彩花，三个国家大道，大出太阳上，加个小河也是这个水水被人造，零星对对，我清楚的低头。5年的青山百里长游，看着每一杯在说要回。山里长一山。
海天天在那摇尾。站在高高上仙桥啊，是谁在对你声唱？我到多啦。好，各位贵宾，这里我们的红星观光船。那今天由我来为大家解说一下我们港内风景。好，这边有点心哦，这个南瓜片跟我们的炸鱼哈，那到了比较早，就是到这边而已哦。好，10万住30万住10号，11层楼那个高很完整哦。它就是那我这里哦，您是大肚溪出来口以及高北基地哦，是相当多选鸟喜欢栖息的地方。然后你们行好山啊，地门啊。好的，等到尽头再放。来。